还有一个啊，这个有一天这个神啊，不是有一天神，有一天有一个中年妇女，你知道吗？中年妇女啊，她生癌症了，这个快死，后来就祷告啊，她跟那个上帝讲啊，神啊 ，God， 她说这个神啊。我现在癌症，我到还可以活多久啊？我这病会不会好、啊？那中年妇女。后来这个我们的神啊，这个上帝啊 ，God， 他就跟那个妇女讲说：“不用担心，不用担心，你还有四五十年可以活嘞，安了安了。”哇，那中年妇女就很开心啊，很高兴嘞，就他去怎么样？就心情很好嘛，就是把自己弄得很年轻，是吧？抽脂啊，塑身啊，拉皮啊，这隆鼻啊，她变成一个漂亮小姐。后来，这刚做完这些这个整形手术以后，这出医院了，砰！要被车撞死。哎，后来跟那个神说 ：“God， 为什么你不说我还有四五年时间可以活吗？”这个神说什么？不好意思，我没认出你来。